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迪丽热巴墙角斗鸟，展现单纯心性，休闲穿搭，秀出迷人身材。前段时间，迪丽热巴的一组照片被爆出，引来众多网友们的热议。照片中的迪丽热巴穿搭休闲，白色 T 恤、牛仔裤，再加一双小白鞋，学生气息十足，满满的青春气息。看背景，她应该是身处在一个环境优美的地方，俯身在墙角逗鸟玩，并且笑得非常开心。这样单纯的心性可以说是非常难得了。如今在这个快节奏的生活环境中，真的很少有人能够再将心静下来，去感受大自然和小动物玩耍。除此之外，迪丽热巴的高挑身材也受到了网友们的赞赏。虽然是一身简单的穿搭，但是更能够衬托出她的青春与活力。本身她的五官颜值就充满着满满的异域时尚，再加上曼妙的身姿，更增添了不少女性魅力。她身材高挑纤细，曲线完美，凹凸有致，尤其是修长的四肢，不禁让众多网友们表示，这样的高挑迷人身材真的爱了。